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大家讲的是InfraDB 跟 Grafana， 会带一点现在很流行的虚拟货币的一些议题。那接下来先介绍我自己，那我叫王亚仁，那我过去大致上的经验大致在美商公司，然后还有大型的防毒软体公司，那大致上是有10年资料工程的经验。那我现在主要就是 data engineer 跟 full stack engineer 还有 blockchain engineer， 这三方面的策略。那我自己有参与一套 open source 的开发，叫 Open Verica， 它是小米在中国他们自主开发的一个监控系统的一个套件。那它是使用 Golang 开发的。那我有在参与 Grafana 是一个后面会介绍 Grafana 是一个你可以做 data visualization 的一个套件。那我有参与开发 Open Verica 在 Grafana 上面的 data source 的 plugin。好，那一开始就是先讲 data， 那可能很多人都知道 data 是什么，但是我自己在多年在 data 上面有一些经验跟一些想法，然后可以跟大家分享。那我其实常常跟很多人聊，跟很多人谈的时候，我发现他们常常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资料放进去之后，他们就不知道要干嘛了。然后有时候你可能收了资料之后，你也不知道这资料能做什么。那我过去曾经有一个我觉得还蛮有趣的经验，就是那时候我在帮一间公司收一个二氧化碳的一个 sensor 的记录，然后那时候我想说，那应该就差不多这个房间大小，那这个房间里面有人的时候，那它才会有侦测到二氧化碳升高。然后后来我把它摆了一个礼拜之后，发现到一件很有趣的情况，就是每天早上7点，它的二氧化碳的幅度会升高，然后可是那个这个房间里面大概10点以后才会有人。然后六日的时候，大概到9点10点，它才会升高。其实很有趣，就是感觉好像是它不一定在某个场域里面，它好像已经有点点溢出去了。它可能侦测到的是某一个，可能是1公里内或者几百公尺内的一个人流的状况。那我过去我就是在常常有这种经验，就是说你今天你收了一个资料，可是你有一天你发现到它很有趣，然后最后面它可能带给你的是另外一个结果，或是另外一个解释。OK， 那现在就是介绍data， 然后就是我过去的经验分类 data 大概是两种，一种是 log data， 一种就是前面提到的 type series data。那我们来看一下 log data 的大致上长什么样子。那就是我比较喜欢用 JSON 的方式去看 data。那 data 那你里面可以看到一些栏位，像是时间，然后它 host 的 name， 然后还有 region。那它是带一些属性，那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栏位的时候，你可以去选择说，我想要看哪一些台北，然后机器的 CPU load 有多少，或者是CPU load 高于多少的，高于50的一些资料，那你可以透过这样子去看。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type series database 长什么样子，然后你会发现，为什么好像一模一样？那如果以比较传统一点来说的 log data， 它会比较偏向是栏位里面的值，它可能就是栏位里面大致上可能就是一串叙述，一串文字，甚至它想要知道的是栏位里面包含是不是有包含些什么样的字，那即使没有时间也无所谓。那 type series database 它比较应该说 type series 的 data 它比较注重的在于是 point， 就是在那个时间点那个当下。某一个属性它的值是多少，像这边 CPU load 是50，然后 memory free 是8，可能是8米多，对。那这部分的话就是它注重的方式是不一样的。可是就是在最后面的话就是一开始它可能它 data 所着重的方向不一样，可是最后面它会长得非常非常的像是。好，那简单介绍一下一些资料存储的一些 storage 的一些方案。那 Elasticsearch 可能很多人一开始就会比较多人听过 Elasticsearch， 那很常我在外面遇到的人他都会说，Elasticsearch 用的经验是什么。那其实在我过去的经验中，就是刚我开始使用InfraDB 之后，我发现就是 Elasticsearch 它有它擅长的地方，但是我后来发现很多的资料其实用 type series database 是更适合的。那
Elastic Search 的话，它可以做一些前端的一些操作。那像这样子的话，就是一个 query 的 buff， 然后再加上一些过滤的条件，你可以取得你想要的资料。那甚至它可以做一个非常炫的一个界面。那这个部分，用 Elastic Search， 因为广泛蓝本身也有资源 Elastic Search， 那它各有所长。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两个就是方案都可以玩玩看。好，今天讲的是 Splunk。如果你们的公司是比较有规模一点的，然后你们觉得花钱都可以接受，那这是一个很棒的方案。它其实挺贵的，但是它在各式各样的资源，然后还有在后面的查询，然后还有在后面的 curation 都还蛮棒的。像是这个东西，它其实透过一些 XML 的编辑，你就可以做出一个很炫的图表，然后你也不太需要写什么样的 code， 你只要改一改东西，它就可以产生一个dashboard。 然后另外两个方案就是比较 big data 的方向的，是像是 Hadoop 跟 Spark。 然后现在态势 database 的一些方案，像是先从最古老的讲好了， RDTool。 RDTool 是最早最早的态势 database 的 storage 的方案。那他的想法是说，我可以把一个一个的档案，它储存的就是前面讲的 point。那我可以是说是某一台机器的 CPU raw， 它储存一个 XML， 然后 XML 里面会包含每一个点，然后在储存的过程中，我就需要必须提前宣告说每个点跟每个点区间是5分钟。那这是很早期的方案。那听到这样子的使用方向的话，你就会发现它其实在 IO 的部分会有一些heavy load 的部分。那后来产生下一个方案是规范，它其实是在 RDTool 上面再加一层一些help function 给你。它其实用Python 开发的，它可以让你更方便去操纵 RDTool。但是在这两个套件之前，通常的查询就只能做一些非常非常简单的，就是我的值大于多少，然后这个值是一个它的查询的 syntax query 是非常非常简陋的，而且没有办法做到很多你想要做的事情。那接下来下面两个，那 Prometheus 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看一下。那其实它不会输 InfraDB。那如果你是今天想要用的是纯 TypeSeries database 的方案的话 ，Prometheus 是一个不错的方案。那 InfraDB 它有一些它的优点，那我后面会说。那有时候人家说，那我应该要用哪一个？那我就觉得说，都可以用，因为在你要选择你要怎么样存储的时候 ，dimension 会是一个第一个考量的条件，就是说我要透过什么样的情况下去看这个资料。像前面所谓的 log data 跟 type series data， 它的部分它的差异的地方在于是说，如果今天它所在的位置，或是它今天它的一些细项的一些描述，对我来讲更胜过于那个 point 所提供给我的资讯。那这时候可能 log data 比较适合。那 type series database 就是说，平常就是我喜欢在看某个时间内的资料。那这种情况下，你可能可以选择 type series database。那其实它这个部分的想法跟database 的 design 其实还蛮像的。那还会考量到一个问题，是说hard data 跟 cold data 的问题。当你的资料成长到某个就是大小的时候，那你就会有一个疑问，就是说我的资料可能已经太多了，那我不知道该怎么样去存放我的资料。那过去的经验来看好了，其实大部分有价值的资料或是常在使用的资料大致上只有 10%-20%。 那其实我们常常花了很多的 storage 存了 80% 资料。那我过去的经验是说，我可以把它分开来看。像前面我提到像 Hadoop 或是 Spark、 Kafka 这种 Big Data， 或是其他的一些 HBase 这种可以拿来储存cold data。 那你可以把一些10%-20% 比较可能是比较新的资料，可能是对你比较常常使用到的资料，把它 store 在一个像是 Elasticsearch 或者 InfraDB 的这样一个比较 lightweight 的方案。其实这是在我过去经验里面，我觉得是最好的使用的方案。因为其实在这种情况下，它可以还因为有时候有些人需要的是很细很大的资料，那我们会请他说，那你就去 Hadoop 上面去搜寻你的资料。那有时候如果他只是想要一些很新的资料，那我们就透过这样的方案提供给
给他们。好，那前面就是一些简单的分享关于资料。那现在进入就是今天主轴，那现在讲一开始来介绍 InfraDB。好，InfraDB 它是一个叫 AirPlay， 我昨天查了这个字怎么念，好像没有特别的翻译，那应该念 AirPlay 没有错。那我觉得还挺有这个名字还挺有趣的 ，ERR 可能讲的是 error 吧，可能它是一个存放 error 的一个工具。那它希望提供一个高效监控，然后告警的解决方案。那它主要是采用 Go 在编写，那所以它不需要使用外部的编译，那它就可以直接部署。然后 GoLang 在高并发的情况下，其实是还蛮适合的一个语言。那它最方便的部分是它提供一个 SQL-like 的查询方案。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在很多使用SQL 过去比较熟悉 SQL 的一些人，那可能在使用 InfraDB， 他可能会感受到可以很快速的进入如何使用 InfraDB 的情况。那大致上 InfraDB 它的方案是开源的，那它主要盈利模式它现在是有做 cloud， 那大致上它是靠 cluster 做收费。那如果今天你需要有 cluster 的方案的话，那就需要去他们官网上看一下他们的收费的资讯。好，那 InfraDB 它就是一个主要是它的主要核心就是 data store。它是一个 CLI， 那你骑起来就会可以看到像这样的一个界面。然后现在就是简单介绍一下它的储存逻辑。在它的储存逻辑里面 ，measurement 它表示的是资料跟栏位的关联意义。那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像是 table， 不过我比较喜欢的是，如果你知道 NoSQL 或是 MongoDB 的话，它比较像是一个 collection 的一个想法，就是我可以把有相同相关意义的资料把它放在这样子一个 bucket 下面，然后它里面的栏位分成两种，一种是 tag， 一种是 field。 那 tag 的话，你可以想象它就是建立引锁。那 InfraDB 在这个部分跟其他 type database 非常非常不一样，因为其他 type database 它着重在于的是就是刚刚前面讲到的 point。 那 Prometheus 它也就是一个非常专注在这上面的一个方案。那这有什么不一样呢？是大部分 type database 它不提供让你去搜寻所谓的附属条件，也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 region， 可能 host name 或其他你给它一个描述，那这个描述是对你来讲是有意义的。那它在这个方案下面，其实在 log data 跟 type data 的方向是会有点模糊，但是大致上 InfraDB 还是比较适合你是着重在你的 dimension 是在 type data情况下使用会是最好的。然后 field 它就是简单的一个栏位，那它并没有做 index， 所以如果今天你把你的 attribute 存成 field， 它是无法被搜寻的。那 timestamp 在 InfraDB 里面，它就是这个储存的方案的主要的 main key。那透过时间下去过滤的，那查询的速度会是最快的。然后现在讲是如何把资料放进去。那其实它提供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式，就是如果你不想要透过任何外部的 library， 你只用 post 就可以把它放进去。那你在 post 的时候，你用逗号隔开，那它就是每一个栏位的资讯，然后就这么简单就可以把资料放进去。那它所主张的是 schema free， schema free 就是说我今天我可能这个资料我有 host 这个栏位，那下一个资料我没有 host 的这个栏位，它是可以接受的。对，那它允许你使用retention policy 来去做删除取样。然后现在简单来看一下它的查询式。那它比较特别的是，其实大部分你看上面查询式，你会觉得这跟一般的 SQL 查询没有什么差别。但有时候常常在资料分析的情况下，有些人会问你说，这五分钟发生了什么事？这一天发生了什么事？或是这一个礼拜发生了什么事？那你就会想要用 group by。 那一般的 SQL 就我认知好像没有太多提供这样子的功能。那它基于它是一个 type database， 那其实有这样的功能，那很好的可以让你去做去做聚合，说这五分钟发生了什么事，然后去往下查看一些数据。那
接下来我想要介绍这个部分是说，当你的资料成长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东西。像 retention policy， 就是有时候你可能跟你的客户，或是跟你的，就是你可能想说，我只想要存，可能我的 data storage 有限，我只想要存一个礼拜的资料。那你可以透过retention policy 的设定，那就说我只要存，像这边写三十天。那三十天的时候到了情况下，它会自动帮你把更旧的资料把它获取掉，就直接把它删除掉。然后另外一个我比较喜欢的是 continuous query， 就是在资料收集久了之后，你会发现你可能常常想要看的是一个小时的平均，或者是一天的平均。那这样子你把所有的 raw data 都储存下来，那对你来讲可能不一定有太大的意义。那你可以透过设定 continuous query 的 job， 你就可以把raw data 所有把它做一个聚合。那下一次查询的时候，不管是在查询效率上，或是在 data storage 上，都可以有很大的帮助。然后这一张图是其实 InfraDB 它后来改名，这间公司后来改名叫做 InfraData。它其实它想要提供的不只是储存的方案，它其实还出了一些周边。然后像 Terraform， 它是主要是它提供一些公有套件。那如果想要把资料，比如说像从 MySQL 或是各式各样其他的一个来源，那只要它有提供的方案，那就是可以直接使用这个 library， 就可以直接帮你把外部的资料导入进来。然后我比较喜欢的是 Capacitor， 就是它其实提供一个更灵活的 ETL， 它的查询可以，如果你有一些 Elasticsearch 的一些经验的话，那它是透过像 Elasticsearch 的那一种查询聚合的方式，然后它提供很多syntax sugar， 可以让你做一些很复杂的就是资料聚合。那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Capacitor 的一些说明文件。好，那现在我们来讲Grafana。好，那一个 data engineer 的日常，那常常我们就会就上班的时候就坐在那边，然后就会有人跟你讲说，可以请给我上礼拜的月报吗？或者可以请你给我在日本的月报吗？可以请你给我可以请给我像在 network 上面的病毒的报告吗？那你就会发现，其实常常在做这些事情。然后有时候我自己收了一些资料，我想要看，那我可能就必须说，我要去开这个图表，建立 A 图表，然后再建立 B 图表，然后再建立 C 图表。那常常都会想象一件事情，就是我能不能就是有一个东西，然后我打开来之后，我就可以看到所有的资料。那我觉得这是就是一个，如果有这样的东西的话，就还蛮棒的。那后来的话就是 Grafana 也是这几年，大概两三年前推出的。那他所想要解决的方案就是说，我想要有 data visualization， 可是我的资料放在非常多的地方，因为有的时候有些数据并不是你所存储的，可能是别人所存储的，那他可能放在 Elasticsearch。那有些人可能放在 Prometheus， 有些人放在 InfraDB。 那Grafana他的想法就是说，我不管你的资料储存的方案放在哪里，那我定义一套 input 跟 output， 所以你可以透过这样的选择之下，然后就可以直接把资料转换，然后透过统一的一个浏览界面，你就可以看到所有的资讯。现在讲 Grafana 它比较我觉得它比较一些就是好处的部分，就是说前面讲到的资源多种 data source 的一次展示，然后还有一个是它提供非常高度客制化的版型，那你可以去拖拉编辑。那我们后面会稍微的来看一下 Grafana。 然后它就是非常简单的分享，因为有时候你可能跟你的朋友或是你跟你的客户说，我这边有一个很有趣的数据，可是你只能截图给他看。那截图跟你可以直接让他操作，但是可以直接让他操作感受会是比较好的。那在 Grafana 的部分的话，它可以提供 snapshot， 我非常非常喜欢 snapshot 这个功能，是我可以把某一个区块的资料分享给别人，但是我不需要给他我的 database 的 access 权限，也就是说他只能看到我想要给他看的资料。这个 snapshot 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用的功能。然后它是 open source， 它有提供很多 community 的 built-in 的 plugin。 那
有兴趣的话可以再去看一下。好，那就进入今天的主题。那今天的主题就是InfraDB 跟 Grafana 的视觉后台，那用虚拟货币来当做一个例子。然后因为这是一个 open forum 的一个 session， 那其实我不知道该怎么样跟这个牵扯进来，那不知道多少人懂韭菜这个梗，那我就不解释韭菜的意思。对，那我们今天就来看韭菜与他们的产地这样子。好，那有我不知道多少人懂区块链，所以我简单的花个两分钟、三分钟，很简单的告诉大家区块链是什么。那其实我蛮喜欢像这样子的图的，就是你可以看到这所谓的区块有这边一个区块嘛，那你每个区块里面你可以包含着不同的交易记录，然后交易记录会产生一个 hash， 这比较 technical， 它产生一个 hash， 那我们可以把所有的 hash 把它摆在一起，它就会产生像上面的 BLOC64， 那它里面包含了非常非常多交易。那下一个也用一样的方式，它会产生一个 BLOC65， 那用一样的方式把它链接起来，链接起来意思是什么？我再把这两个再算一次 hash。那如果有一些关于 hash 的一些经验想法，就会知道说，如果今天我想要修改任何一个下面资料，那我就必须要把所有的数据再重新计算一次。那这个是区块链本身最核心的想法，就是你今天要修改，那你必须要付出代价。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可以假设，在这种情况下是合理的。好，那我讲一个故事，就是中间有个 owner， 他有一个很大很大的石头。那他在一个公开场合，他就跟所有人说：“欸，这个石头是我的。”那所有人都在他的内心里面就有一个账本，说：“好，我知道了，这个石头就是你的。”但是很不幸的，有一天他结婚了，他的老婆非常强势，结婚了之后什么东西都是我的，所以大家都知道说：“好，这个石头就已经变成了另外一个人。”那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想象说：“欸，它就是一个每个人都拥有一份账本，每个人都知道这件事情，那我们就当做这是一种共识。”然后我们再讲另外一个例子，就是中间是一个农场的主人，他养了很多个羊。那羊到长大的时候，那 owner 就是他会事先跟他下定说：“欸，如果他长大，那我就可以带回去，那这是我的羊。”那这边有四个 owner， 四只羊。那久了之后，他就想说：“那我们能不能有一些替代的条件来去看说，欸，这些羊是属于谁的？”那后来想了一个东西，就是好发行一个 ticket， 就是你有这张票，你拿这个票就可以去换这只羊。然后在虚拟货币的世界里面，我把这种东西称为 token。那有没有可能发生这种情况？就是我明明只有四张羊，可是我有好多 token。这个可能是目前虚拟货币的世界发生的事情，但是这边就不细讲。好，然后。那我们来看一下，画面好了。好，今天讲的是关于以太币。那你可以，以太币它的特性是在于你可以写智能合约，也就是说你可以在这个链上面发行所谓的 token。那以太就是区块链的，区块链的优点就在于它可以把所有账本都公开，所以这边有 EtherScan， 它是把所有公开的账本把它建立起来，然后所以你可以在这个公开的资讯网站上面看到所有的资讯。那其实你会往下看，就是所谓的 list， 那这是刚前面所提到的交易。那像我随便点一个进去，那这其实里面包含了蛮多资讯的。那我们今天所要分析的资料是这个。在区块链想法里面，它就是用这种，应该说在以太坊的想法里面，它是透过这个 input data 的方式去
操纵它的智能合约，那这个东西做一些 decode， 那你就可以看到它其实里面代表是什么样的资讯。那这部分我已经都写 code， 已经把它做完了，然后我把它的所有的数据都放在 InfraDB 里面，然后当作今天 demo 的一个素材。好，那我到。好，这是一个我已经记起来的Grafana。那我们先看一下 data source。那其实大家也看到，它其实资源蛮多的 input data。那如果今天你想要设定一个新的资料输入的话，那你只要直接选择你所想要输入的 type 就可以了。然后下面有一些栏位需要填。然后我现在这边已经有设定好了一些。data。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dashboard。如果今天我想要建立一个 dashboard， 那就是选择我想要的图表 ，edit， 在这个地方就是去选择你要的 data source。下面就是它会帮你 auto complete 一些query 的 string， 那你只需要选择，像我这边有三个 measurement， 它其实分别代表的是不同虚拟货币。那你就看到，我现在已经把这些放进来，然后我看到，这是它的图表。好，那直接开启我已经做好的东西。对，好，那我这边有做好一个东西，就是。这是这一个虚拟货币，然后在24小时以内它的交易量，不是交易量，这不是交易量，这个是转移量，也就是说，它的转移的交易的数量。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很高的 peak， 然后下面有一些它的一些细项描述，像是这些是有交易的 account， 就是所谓 active account， 然后这边是它交易的一些 average 的。count， 也就是说，在一个小时里面有几个交易。对，那有时候我们看这张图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想法说，我想要看说为什么这边 peak 这么的高，那你可以把它选取起来，它就会自动帮你跳到这个它就会自动帮你跳到这个区间里面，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属于这个区间里面其他所有资料。那我不知道今天是使用 VGA， 所以它的Display 的，就是 Display 有点问题。那像这种情况下，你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刚前面讲到的，它非常的可以客制化。像我这样子拉之后，我就可以去重新的去重整我的页面。然后这部分就是有时候你需要。像前面讲到有一些我需要想要它是一个变数的参数，像这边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那个 drill down， 那只要 click setting， 然后这边有一个 variables， 像这边有一个我建立好的，那你可以去选择它是一个 query 的条件，那你把对应的像它是 InfraDB， 它 InfraDB 我想要拿到的 measurement 就是 show measurements。所以它可以把我的 measurement 的结果直接把它填入我的 variable 里面，所以我可以透过切换我的 variable 就可以看到它所属的不同的数据。好，然后好，然后就是在这种样，就是在像这种点对点交易的资讯之中，好像不是很适合使用 Grafana， 所以在后面我加了一个东西，这是一个 Cadjoin VJS， 它使用的一个做法是 Network Analysis。那 Network Analysis 的想法是说，如果你的数据都是点跟点之间。的一个交换的话，那我们透过 network analysis 的一个 visualization 的展示，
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些点跟点之间的互动状况。那我今天我有把它弄成一个这种方式来呈现，然后其实可以看到一些有趣的事情。OK， 好，那我们看到这个图 ，OK， 那现在我们选的是第一个虚拟货币，然后我们选的时间区间，我选昨天的10号到今天，现在11号3点，我们查询。在网路，是网太慢了。好了，出来了。然后你会发现到它的分布嘛？那它的分布呢？其实，我其实做了蛮多虚拟货币的分析，然后我看到一件事情，就是它一定会有一块中间很大很大的点。那其实还蛮符合现在所谓的虚拟货币的交易状况，因为其实大部分的交易都会集中在交易所，也就是这中间有一个点，那我把它点下去，然后就看到，在这个公开交易的讯息的网站上面，如果你是交易所或是你是一些很有名的 account， 那它会有它的名称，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是 Binance 是一个还蛮大的虚拟货币的交易所，那它这是属于它最大的 account， 那我们可以看到还蛮有钱的，可能它有20几万颗以太币，对，那我们再回到刚刚那张图，在这里。然后你会看到一些蛮有趣的状况，就是像这边，就是他会透过这边做一个集散的动作，就是我会透过这边去收，然后再把它分发出去。其实我看到蛮多像这样子的分布，那其实我有时候只是几分钟以内，那其实这部分需要更细项的去猜测，然后做很多更多的一些分析。那我昨天我就看到一个蛮有趣的一个状况，就是像这个货币最近几天涨很多，现在这样子其实不是很好操作，那我就用讲的好。那时候我就看到一条很大的交易量直接出去，然后我点进去之后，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这个人把他的所有持股都清空了。那如果把这些东西，就是我们把这些东西再做一些自动化或更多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很多事情，就是说有一个大股东把持股清空的。那我们把它推回去股票的想法的话，如果你今天可以知道大股东的持股清空，那其实是一个还蛮有趣的一个状况。对，好，那大致上这是我今天的分享。对，那今天其实当初在想要分享这个题目的时候，其实感觉后面在准备的时候感觉到还蛮大的压力，因为 InfraDB、台数 Database、Grafana， 然后再加上虚拟货币，那其实对有些人来讲是一个很新的东西。那我希望就是说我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让大家去听，那希望大家可以有所吸收。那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那我今天就先演讲到这，谢谢。
势就是在于不用去设计它的 schema 吗？不然因为传统的关联式资料库其实也可以做这种时间轴，然后你自己再跑图片出来就好。对，之前在准备的时候，我是有看到一些数据，然后有看到一些人家讲的 slide， 我觉得还蛮不错的。然后他就在讲到说，我们可不可以用就是关联式资料库来做这些存储？他说一开始你先做 schema design， 然后做完之后，然后就提供给你的使用者使用，一开始没有什么问题。等过一阵子之后，他又跟你讲说，我可不可以从另外一个维度来看？然后就觉得不行，就是这样子的话，我要重新 design 我的 schema。然后再过一阵子之后，他就跟你讲说，我能不能再把更多的资料倒进来？他就觉得这个 schema 跟我当初的 design 又不太一样。然后最后面还有一个部分说，我能不能做一些就是比如说 alert， 就是告警的一些功能。那这些传统的资料库全部都要自己做。那我们今天如果采用像这样的套件，那一开始的话，我们就是跟客户谈说，我们就是你的资料属性是属于 log 的，还是属于 Tissue Database 的？那他们在设计这整套 solution 的时候，他会帮你想到说你在未来会遇到的所有状况，就是像是刚刚讲的，你的 schema 要怎么样设计，或是你后面要怎么样做后面的告警，这边它会有所谓的一连串的，像我刚刚讲到InfraDB 为什么会来提供像这些套件，是因为它发现到你在后面使用的时候，你会需要更多的东西。那可能有一些的人，他并不是有很多的开发者在他的部门里面。那透过采用像这样子的一个整套solution，那你就可以去可能就多装一个东西，或者多一些设定，你就可以直接在解决你的商务上面的方案。那选择这样的东西，它的优点是这东西，这样子的想法。那在 Tissue Database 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门派。他们是说他们会用 HBase， 像Cassandra， 他们只定义上面的所谓的符合 Tissue Database 的 schema， 也有这样子的门派了。你可以如果是说也可以去看那个方向，因为那个部分的话会比较偏向是你在这边已经有非常非常多的经验，然后你会知道这个 schema 适合什么样的情况。对，那这大概就是你自己去设计跟使用这样的东西的优缺点差在哪里。好，谢谢。多少笔哦？我大概是拉，因为其实在区块链的想法里面，它是分 block， 我好像拉了最近10万个 block， 关于这个货币的，那里面就只有 Binance 的比较大一点，那大概20几万笔吧。对，那但是20几万笔，你会刚刚见到这边有做一个时间跟数量的限制，其实你不可能把20几万笔全部打在同一张图上面，这样子 browser 是撑不住的。对，然后这个部分的话就会适合用 continuous query， 就前面提到的，当你的数据的呈现量太大，那其实你需要的是 continuous query 帮你做一些聚合。好，那就到这，好，谢谢大家。